今天只带着这些东西过去就可以了。昨天换了鱼丸，今天又过去做一下。昨天只换了4包，今天都带了这一个丸布，就是怕龙须菜多了，等一下一包一包装不下，给它换成一起包一起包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出发了啊！大家好，我是阿水，现在要过去做昨天换的4包鱼了，期待今天鱼好做工。好，出发了。现在把这几条横钓全部放在鱼竿里面，不拿去卖了。这2天有关就放在家里卖了啊，全部放在鱼竿里面，放在鱼竿里面，有客人过来就卖给他了。哇，你看，今天抓的全部都是轮须菜，人家是抓鱼满载而归，我是这个轮须菜满载而归啊。今天搞了整整1天呢，明天还有继续搞2天啊，车上还有3包。来，没有去还是一起喝茶了啊？今天你们有没有去啊？没有去，风太大了，风大没有去。我今天去了也没有。来，喝茶。今天没有出来，等下明天也放大，没有出海，今天就在这边就喝2杯吧啊！哦，谢谢啊。我今天做了什么菜？鸡蛋加那个食材，还有这个是乌头，可以来喝，我喝白酒，你们喝葡萄酒啊！晚上没有准备，没有菜，随便喝。天气冷，今天天气冷，对。我白酒比葡萄酒你都大。来，共同干一杯来，干一杯。我们人台的喝酒都是摁大杯的，大喝一点，大喝。我喝白酒。你也要喝白酒？喝白酒。啤酒。好了，就这个。晚上喝了2瓶，1瓶葡萄酒，1瓶白酒，真是辛苦。你也喝，你也喝。这个连着嗨的都看不出来，你看。满载而归。满载而归啊！谢谢老板，谢谢了。跟我去啊？对啊。那你先慢走啊。好的。
你看这头链给它天天摩擦摩擦，你看都短了。今天给它先给它弄一下，然后再给它绑起来。要不等一下其他人到这边都害怕了，个头这么大，人家都怕了。来，欧文过来，别动。然后先给它挂起来，要不等一下晚上有其他人过来，还是走来走去的，他会很害怕的。这样就好了，可以了。我这个白酒喝完以后，这个白开水喝一点点还是比较好。今天去拉回来，只有拉了几条黄鲷，一条鲈鱼，也卖不了多少钱，最多也卖到100-200块钱吧。今天就是鲈去起来太多了，3天才能结得完。看起来明天还是去买那个鳝鱼罐玻璃瓶吧，买一点回来晒你们结，多放一点，成本又低。如果过几天去刷的话，也可以卖到好几百块，这个收入还是比较好一点。今天晚上他能够，这一个是我们船老大，今天过来他也没有出海，风太大了没有出海，到这边过来玩一下，我们晚上喝了一点酒，他们现在已经喝完了，他们就回去了。今天除了有钱，没怎么赚了。赚不了了，可能要亏一点点。捕鱼就是这样的，没办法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下个关注点赞，拜拜。